いただきます。ベーコンからいただきます。あー、めっちゃ角切りベーコン美味しそうです。嗨，大家好，今天要吃的就是木下同款的培根煎鸡蛋饭耶、yeah。 然后我刚刚特地去超市买了两块培根，但是我觉得一个太少，那就一个半。其实是黎黎不敢吃两个，黎黎还是很怕胖的，毕竟我不是大胃王，所以呢我就准备了三颗鸡蛋。这可是黎黎妈妈托人从福建晋江某个村里不远千里带来澳门的某只土母鸡下的土鸡蛋呀，辛苦他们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扒拉吧，然后切成一块一块的。然后使用我的超长筷子，不用放油就直接下去煎，因为它本身是有油的。黎黎的必备蔬菜，培根煮完之后，我们开始下鸡蛋。哎呀，我的饭好了。然后撒点黑胡椒，加一点点水，然后焖个30秒。哇哦，我的蛋好了，有，哇哦，噔噔噔，完成了，长这样，棒棒的。那我现在准备去吃了，耶、yeah。我的培根煎蛋饭好了，但是我感觉我蛋要熟了，然后我还加了点酱油，然后我还准备那个蛋黄酱，毕竟是木下必备。开动开动开动，培根长这样。我没有加盐，因为它本身是很咸的。嗯，你看，鸡蛋，哇哦！我们家没有白米饭，然后我今天米是有点加了有点那个黑米跟糙米的饭，因为我们家没有白米饭。这个是蛋黄，这椒，这个是蛋黄。嗯，土鸡蛋能生吃吗？好像不能吧。算了算了，没关系，偶尔吃一次。我觉得鸡蛋拌酱油简直就是人间美味，好热。这块皮超 Q， 加点蛋黄酱。这个是加热酱，嗯，好吃耶。我之前
看木虾视频的时候就很想吃。煎蛋真的超棒，突然这两颗要熟了。其实我本来想加四颗蛋的，但是我今天早上已经吃过一颗了，我就不敢吃太多颗。一整颗鸡蛋，哇！我跟你们说，煎蛋加酱油完美。它这个培根有那个软骨，咬不动。我买不是那种很肥的，所以它都是肉，只有靠近皮的部分才是肥肉，刚刚好。不过鸡蛋好纠结，我想一口把它吃掉啊。可是又太辣口了，哇！这个完美的，不赞。是啊，留下来，留下来。我觉得加蛋黄酱比较好吃。反正我相机没电了，怎么办？怎么办？快吃快吃！